最近娱乐圈很不安定啊，你就没看出来是吗？没有。公开的被前任坑，上了头条的被微博评论坑，没有什么事的汪峰也被拉出来坑，被坑的人已经扑街无数了。看你好像一直很安静，你不会问我转化成坑货体质了吧？不可能。以防万一，我先带你预习一下八大坑货的故事。来，躺下。说到坑货，前任们自然是当仁不让的。如此对待最熟悉的陌生人，是不是有违道义？所谓前任，就是对方死了，你也只能在心里点蜡烛，而不是在别人的葬礼上跳广场舞。这样的前任确实太作，哪能为官？指路五大头传奇。翠花，你借着东风蹭到了头条，可比汪峰幸福多了。有时候你以为一辈子在身边的人，也许会突然消失，甚至来不及抱一下大腿。给前任发贺电是门艺术，像你这么招黑也是罪。果然作死的前任是坑货，被网友分分钟教你怎么做人了吧。三年时光荏苒，不管外界怎么看，我就是要炒作。坦心何苦为难坦心，收手吧。你管得真快，我要召集七个星星石头，召唤战斗宠物司徒。吵死了，吵死了！助我撕逼，助我撕逼！姑姑，你最近不仅不爱穿白衣了，怎么连手机都不碰了？观众嫌弃我是非洲姑姑，还有骗赞党诱惑我点赞自黑，比前任还坑。有这种事？隔壁甄嬛组炮火连天，你去看看就知道了。是你，还是皇后？还是你们在座的哪一个举报了本宫的家朗微博？家朗无节操，转发需谨慎。娘娘散播谣言，骗赞骗粉，人人得而诛之。我的转发没过500，你们能奈我何？禁言删博，逼本宫开会员是吧？啊！看看你骗赞的幌子，快速点两次能赞两次。骂 TFBOYS EXO 能被点赞上热门是买人就转，点赞就送化妆品送鞋，简直 stupid。 您的小号可藏好，万一被查出是代购，那可就酸爽。哼，姑姐过，万万没想到我那出身绝艳的姑姑也会有吃蒸土肥圆的一天。过儿，我刚从非洲回来，特别想念这边的辣条和小笼包，所以一不小心吃多了。姑姑，你吃这些不看卡路里的吗？还有没有点身为女神的自觉？看了呀，广告上保证零卡路里零热量，还是原来的配方原来的味道呀。算了算了，这世上无伤不可，连全女神的智商都抵不过这卑鄙的欺骗，更别说你了。你出来，出来啊！睁开你的大眼皮，看看这双比我的心还支离破碎的鞋。说好的官方正品无色差，说好的假一赔十呢？刁钻刁成这个尿性，你怎么能舔着脸在广告里写真牛皮纯手工啊？叉叉糕点毒鸡，哪里不会点哪里，哪里不会点哪里。如果那女孩考不上清华北大，都对不起她当年吹过的牛逼。那些还在嫌弃你身材的人，肯定不知道你为了戒掉辣条付出了多少努力。努力就像绝经的女子，没什么卵用，否则学霸怎么会如此备受唾弃？哼，备受唾弃的是坑货中的战斗坑学表，不是学霸。科学严谨的说，学表只是学霸的一个子集，也就是说学霸与学表是包含与被包含的关系。一本正经胡说八道。哎，举个例子吧。学霸又在我造型。我听说遗传学的最后一道分析题你没答上，在一个人黯然神伤。尼玛，不仅要造型还幸灾乐祸，这只学霸逼格略 low， 我只是输给了时间。说人话，没来得及复习。我也是旷了半学期的课，所以我的目标很简单，过。我擦，原来是学表。祝你美梦，陈真。
只是年纪第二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成绩单呢？我要封城。什么坑都不比自家人相互坑来的凶残。进军朋友圈的父母，爱逛街的女票，玩游戏的男票，哪个坑爹指数不爆表？你以为我不想更新状态？我等了三个月，爸妈还在玩微信，就关注我一个人，我有多痛苦你知不知道？每天一打开朋友圈就被各种链接刷屏。我单身那么久，好不容易才谈个恋爱，还不能秀恩爱，也不能说粗话，发荤段子耍流氓，不是坑爹是什么？最近边疆战火连连，国库吃紧，朕已命人将每人每月的例银减半，意在疏解压力，没想到你仍对购物这般执迷不悟。皇上恕罪，臣妾买了件衣服，总得买双鞋打，买了鞋还得买包，否则一切都那么苍白。再加上我没了刘海，额头自带高光，不买头巾如何见人？罢了，下不为例。这鞋子只搭着一件衣服太过可惜，要不然最后再添件。你够了！你是不是觉得神雕手游比我好？不是。你骗人！这游戏里妹比我正？不是。你骗人！你是不是喜欢打你电话喊你团灭？活动开始了，你接不接？我先刷个任务再继续。我这次承受了这么多骂声，辛辛苦苦跟你一起毁了一对经典 CP， 你忍心把我撇在一边，投入游戏的怀抱吗？姑姑，如果我说不忍心，你能听出我在扯淡吗？哎，棍儿，你血槽空哎！你。你以为你游戏里把妹是谁？还不是我小号。你们这群坑货，为什么跟同打微装游戏，每天都打在被窝里闪着光，有谁能懂我的忧伤？求你们媳妇了，给你们跪下了，真吗？老婆怎么了？你们谁干的？我跟你拼了！是我自己，你每天自己玩游戏，准备好了装备不告诉我，他们还欺负我，跟你没完啊！我不走，给我逃兵，我会回来找你们的。爸，这都放字幕了，你还在干嘛呢？啊，这个我觉得哪里有点不对劲，复查下段子数量，以免广大观众被坑啊。哎爸，这不就是个段子吗？一笑而过就好了，你这么刷屏对眼睛可不好。不对不对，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啊？哎，你跟我说清楚，今天一共几个段子啊？现在这样的坑太多了，你不要说我坑啊，你以为写本子很容易吗？脑洞开得再大，出去跑偏还不是一样要被毙掉？你把你爸给我真的捏不出来了，你们凑合看就行了，只希望这个世界温柔待我，能在我码字的时候给我加特技，还加一句有同感的赞我。